Cobrin Bible 是一本3600年前埃及的历史书，内容记载极多关于上一次 Planet X 来临，同样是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 Planet X 对埃及和全地的破坏和影响。事实上，近年全世界所发生的灾难和状况亦都同 Cobrin Bible 所记载的极为相似。另一方面， Webbot 在2012年1月29日及2月6日分别发表了一份名为《直至2020年的近代史》及《你还有26日性命》的预测，预告在接下来的2012年以后世界的走向和变动。奇妙的是， Webbot 这两份预测和 Cobrin Bible 的记载均不谋而合地记载了 Planet X 来临之后所出现各种的灾难。明显两者均互相印证了 Planet X 的存在和 Planet X 将要对地球所产生的影响，其中包括一3600年前的 Cobrin Bible 记载世界会因为 Planet X 的来临导致有大量人口死亡。竟然近月的 Webbot 预测也都同样预告了在接下来2012年及以后的世界将会发生一些灾难或者事故，会导致大量人口死亡，甚至其中一次的灾难死亡人数达12亿8900万人。二，在 Cobrin Bible 曾经记载当 Planet X 来临的时候，当时代的经济会出现动荡，大量富有的人会遭经济损失，甚至有经济转移的情况。同样在 Webbot 预测里面也都显示了在2012年将会开始出现破产潮，甚至全世界 90% 的财富将会消失，但是与此同时世界会出现史上最大的经济转移。三月至六月的时候呢，会有三个峰值呢，即是三个大的 spike， 就会将整个我们所讲的衍生工具呢完全粉碎到化整为零。咁佢讲到呢就是会导致呢会产生我们地球在地球上面从来未见过的通货紧缩啦，兼夹呢破产潮啦。佢讲到关于呢就是话其实呢我们会在2012年的时候呢在这个春天至到这个夏初的时候这段时间呢，我们会见到在全个地球啊，佢用 planet 唔係美國，成個全個地球九成嘅財富咧係完全消失嘅。嗱，唔好諗住淨係九成財富消失喎。佢話咧，短時間當中我哋可以咧簡單嚟講咧，喺短短幾日裏面咧，我哋會見到咧呢啲九成嘅財富咧完全嘅消失。但係跟住咧喺剩餘嘅幾個月裏面咧，剩餘嗰10% 咧，10% 嘅財富咧。剩余嗰几个月里面呢，嗰10% 财富都冇咗九成。即係全球剩返1% 嘅财富。短短嘅一年之内。三， Cobrin Bible 记载当 Planet X 来临嘅时候，人性会出现性情突变，失去理智，甚至人性会两极化，出现暴动示威，推翻当时代嘅政府同主人。事实上 Webbot 的预测也都预告了在2012年里面人类的性格和情绪会因为太阳风的影响出现狂怒、性情突变和人性两极化。其实我们现在讲的很多这些暴动，很多这些我们见到经济崩溃而导致人心会这样，其实他就讲到的，他说其实是因为呢，事实上就像我们之前跟大家讨论过，他说其实是太阳风都有关的。他说太阳风的波频影响群众心理呢是改变有关的。当然这个牵涉到春天的经济真的崩溃，是不是？但是进入夏天的大混乱，全球的革命啊，反对银行家啊，因为不止美国的了，全球都是这样的。他说这些级数能够由几十万变成几千万，几千万上到上亿的原因呢，就不是因为件事严重那么简单。最主要就如我们之前讲过，现在 Webbot 在第30页讲，他说是因为来紧的太阳风是真的影响着群众的心理的。美国在夏天的时候就讲到他
加利福尼亚属于第一个会分出嚟嘅一个嘅州啦吓。咁、啊、喺美国嘅夏天咧，开始会我哋会见到开始呢啲嘅分裂啊，即系新嘅州政府啊，新嘅独立省份啊咁样嘅。而参加呢啲嘅示威啊、暴动啊，导致呢一啲嘅分裂啊，分裂成好多细嘅城市、细嘅地方嘅政权咧，都系由呢啲讲紧上百万嘅呢啲嘅示威而引发出嚟嘅，上百万人参加嘅示威。咁、啊、所以对欧洲嚟讲咧，对于美国嚟讲咧，就2012年咧系一个非常之可怕嘅一个时间嘅。咁、啊、而事实上咧，喺一啲旧嘅欧洲联盟诞生嘅地方咧，亦同时将会喺今次嘅暴乱当中咧，亦会诞生新嘅自我组织、自我去选举嘅一啲嘅新运动嘅。咁、啊、而呢啲嘅运动咧，有平民百姓赢嗰边咧，佢哋会用南意大利战役嘅一啲嘅名人嘅名。咁、啊、而事实上喺与此同时咧，精英咧自己亦有会系内战喺咁嘅情况底下，而导致咧属于精英嗰边咧，官员嗰边咧就会系打输仗噶啦。四 ，Colbrin Bible 记载咗 Planet X 逼近地球嘅时候，天上会出现种种唔寻常嘅异兆，有陨石坠落，甚至天空出现第二个太阳，甚至之后希腊嘅梭伦探访埃及。当时代埃及的老祭司话俾佢知，当时 Planet X 引致埃及发生众多不同的灾难，其中发现了地球的运转和星体偏离了轨道，从太阳里面发出闪电来毁灭他们的地方。意想不到，在2012年1月份的 Webot 也都预告了太阳系将会出现有极大的变化，包括太阳系出现有重新排序，地球会有新轨道，甚至太空出现宇宙雷、电的鞭痕、太阳的剧变，引致庞大的太阳风等等的天上移动。全个太阳系的环境包括了、所有的这些行星呢会更加接近太阳、它们彼此更加紧密、那个排序、地球咧，其實喺2012年至到2019年啊呢段時間咧，地球同埋月亮咧都會因為呢一種嘅太陽系放電嘅現象咧，就會喺地球同埋月亮呢一度咧，會做咗呢一啲好似峽谷一樣嘅鞭痕嘅，其中個現象就是太空雷啦，即係佢講到關於打裂呢一個地球啊，同埋呢一個嘅月亮啊，會成為一個人類嘅奇景啊，太陽黑子會變成太陽條子啦。你見緊我哋見到個裂痕啊！我哋曾經俾大家睇啦，原來咧佢話咧跟住呢個咧就係我哋會將會見到太陽上面唔係一點點黑子，係一條條哇好似疤痕咁樣。五 ，Colbrin Bible 亦都提及，當 Planet X 出現，人民會離開城市同自己嘅居所，搬到荒蕪嘅地區、洞穴，放棄舊有嘅文明，喺野外重新過一種原始嘅生活。甚至 Colbrin Bible 记载了当时代的埃及因为过分依赖文明，在 Planet X 触发大量的灾害之后，国家的富强和先进的文明消失，因而被那些只有拥有简陋工具和过住原始生活的蛮族所侵略而灭国，而埃及的法老也都逃到旷野去。同样在2012年1月份的 Webot 竟然也都预告了在2012年以后，人类的生活将会返回到原始生活，甚至世界不同地方都会出现有一批新的领袖，而他们竟然不是坐住先进的汽车，或者是拥有什么高新科技，相反他们都是以骑马代步的领袖，有如昔日的铁木真一样流动式生活。关于世界人口那种的转变呢，就可以说他回到叫做原始的生活的原因呢，就基本上就是那个环境变迁太大了。因为譬如2012年的爆煲导致2013年所谓所讲银行家很多都慢慢销声匿迹啦。他说产生一种叫新的铁木真领袖。就是这些领袖呢是非常之要流动性的，非常之活动性的，他们是骑马的，好像放牧咁游牧民族的，他会成为这个时代的新的皇帝。原来近代历史学家除了发现 Colbrin Bible,亦都发现了3600年前古埃及的蒲草纸卷样本，以诗词方式记载当时 Planet X 对埃及的破坏和影响，内容包括：一、当时经济出现动荡，经济转移，富有人失去财产，相反穷人抢夺并拥有了他们的谷仓，出现了人性两极化，穷人起来反抗当时代的国家和主人；
就连那些国家首领和官员都因为人民的动乱和反抗需要落荒而逃。可见情况同2012年1月份 Webber 所预测的完全相同。二，蒲草纸卷样本里面也都记载，当时 Planet X 导致埃及出现洪水，引致尼罗河泛滥。事实上 ,Webber 对于接下来全世界将会出现大洪水经已准确预告了。洪水更加会导致一些地方失去港口，影响人民的生活方式，因为物流运输断绝，必须返回原始的生活形式。进一步 ,Webber 更加预告洪水将会引致海平线上升，沿岸大撤离，并且一些国家更加因而消失。相距3600年前，上一次 Planet X 引致的大洪水现象同样发生在现今的世界，并且被 Webber 一早预告出来。三，蒲草纸卷样本也都记载，当时 Planet X 的来临导致埃及出现严重的饥荒。而 Webber 对2012年及以后世界的其中一个预测，就是全世界将会出现饥荒。去到2012年的年中，就全球的饥荒就是将会开始主导所有政治的立场的。而事实上很多的政体消失都是因为将会是因为饥荒的。总括来讲，不论是3600年前埃及的历史书 Colbrin Bible，或者是蒲草纸卷样本的描述，竟然同 Webber 的预测出现有极为惊人的巧合。因此关于 Webber 对接下来整个世界的预测，大家就更加不容忽视。因为这些灾难和变动都是同 Planet X 的再来有着息息相关的联系。